上一期来到云南武定，一个陌生的小县城，自己在旁边看着路上的一些遇见，真的瞬间会被感动到。人间烟火气，最抚凡人心。大家好，我是杨雪，从北方开着自己的小房车来到了七彩云南，计划春节就在这边过了。能看到自己小指挥式的中国地图已经撤下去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计划过完春节以后，就深入的来自驾云南，计划这一趟旅程是100天左右的时间来完成。现在云南的地图也已经收到了，这张是原来贴在这儿环游中国的地图，用了400多天完成的。这个我得保存好啊，老了以后跟孙子辈儿吹牛用，必须我得封存好。世界地图这个之后还会用到，这个留好。你看这张地图的大小放这个架子上，夹在这儿挂在这儿很合适，但是这张地图我买大了，它都超过这个架子了，是吧？我这面墙横向都有点放不下，所以我就计划就别用架子了，直接贴在后边。今天我得好好捯饬捯饬我这房车，换完地图以后还得换床。这边气温现在是20多度，哎呀，只要温度一合适，必然从这个纵床换到前边这个额头床去。额头床有天窗，能探出头去，大喊大叫看风景，可喜欢了。看看之前买的，它是这种粘贴，一面贴墙上，一面贴地图上，然后俩人一粘就好了。张飞绣花这活儿，哥们儿也是干得来的，没有问题，粘得多到位啊！哎，时不时的要表扬一下自己，正向激励对自己。把里边这层粘纸贴给它揭出下来，这样就能贴墙上了。哎呀，就看最后这一效果了啊！下边这道边我就不整体全贴上了，把中间和两侧弄3个点位，固定一下就可以。好，指挥师已经准备完毕了，列位检阅一下啊，相当大的一张地图啊，在正中央，它的左侧中国地图，下边世界地图都是地形图，而在右侧这是景观区，杨某人专享了。指挥吧，现在咱们的位置是在云南楚雄彝族自治州的元谋，咱课本中学的元谋人的发现地。前2天在武定，依旧属于楚休。明天呢会去到昆明，从这儿搭飞机去海南参加2、3天的活动，这么一个情况。再过些天，我那个傻飞军师也就到位了，这指挥室的人员配置也就齐了，可以搬家。不，搬床。我这额头床成储物间了，清理一下先。这被子就塞里边吧，因为里边它额头床会比较窄一些，我也睡不了里边。这东西唱歌用的，练2只老虎，我那时候拿手曲目，经常要练一练。啊，冬天的衣服。我先往下收拾吧。这件衣服，回头一会儿给大家看看啊。这还有个挺重要的事儿了，跟大家说说一会儿。看看这不住额头床这些天都被这帮家伙给占了，小瓢虫，看。好多了上边。哎呀，真早。
歇会儿。整整1个半小时，可算是把额头床拾掇出来了。这一个厚被子，熊抱被我给它藏起来了。薄被子，你看它这个额头床两侧分别一个小侧窗，头顶上有一个比较大的天窗，这个天窗相当爽，晚上睡在这儿的时候可以看星星，白天把它打开，出去嚷嚷2嗓子，过瘾着了。这也就是我为什么喜欢睡在额头床的原因了。纵然它因为窗户比较多，保温隔热性远不及后边的纵床，但还是喜欢睡在这儿。一会儿得是不是开嚷2嗓子过把瘾啊？小区里边就是出去转转。计划今天就往昆明方向来走了，也跟大家说说那件衣服的事儿。怎么样？你们觉得？它这个拉锁可大了，挺厚实的。我感觉穿着挺酷的啊，找一车蹭来的，不光自己蹭来1件，还给大家弄了10件。获得的方法也很简单，跟以前一样的。进入一车以后，进入社区，再进入杨旭游记社区，上边有一个活动的海报帖，有详细规则。其实挺简单的，就是用4个字总结一下这个即将逝去的2022年就可以参与了。我也把自己的这4个字总结发给对方，跟他们说好了，如果您发的那4个字的话跟我这个刚好一样，再额外送出2件。好，提前祝大家元旦快乐！往昆明方向来走了，找一个合适地方感受一下天窗，好久没试了。好，我走了。我回来提前打个招呼。啊，过2天见。我找了一个吃菌的地方。吃什么的地儿？吃菌。啊，嘿，我昨天刚跟您说吃菌的事儿。我刚找着。那成哥，我走了。过2天见。线宽啊，它一线宽，一定要注意。好，好，好。看好再进去，然后那个回来提前打个招呼。行。您注意身体，这2天得多观察一下。我要我告诉你。先短暂的告别元谋了，过2天就回来。国道108，先不走高速，走国道。其实我还没有去元谋周边转过吧，今天简单走一走。元谋这个地儿，视频一开始说过元谋人，元谋人是中国迄今为止发现最早的古人类化石。我觉得除了元谋人这一个标签以外呢，作为旅行目的地，它还有2个标签，一个叫做元谋土林，这个地方是《千里走单骑》、无极这些电影的取景地，还有一个就是瓜果蔬菜特别好吃，特别便宜。你比如说瓜果吧，世家，我记得很多地方它都是30、50，甚至更贵啊，1斤，而这边20块钱左右1公斤，这边都是论公斤的。我跟大家说，就是房车旅行，它不用考虑每天晚上住哪儿吧，随时都可以走。你看我这是3、4点钟出发的，不用考虑目的地的，逮哪儿到时候就睡那儿就行了。这一点真是心里真是相当舒服。已经出县城了啊！其实我右前方山下边大片大片的这种大棚啊，我前面多少个呀？这种之字形的盘山，这种大弯儿，一会儿有的挑战了。哎，你们看现在这个天啊，这就非常有云南的那种辨识度。它这种天的颜色，它说蓝呀，它还没有那么蓝，它也没有那么青，就这种感觉，就特云南。开始上山了，列位，这大胳膊肘弯，有点这个在西藏怒江72拐，在新疆盘龙古道那感觉了啊！看那多呀，好多好多的。It's harder than it seems.
Bullets are flying all around. Some fall and hit the ground. This is where I should belong, inside a simple song, running careless down the line, beyond the brink of time. I will love you till I die on shaky ground. 这个地儿叫做马头山观景台。再看看后边，啊，多少个这种胳膊肘弯儿啊！好家伙，你也是来这边旅游的？我这边经常来。经常来啊？看远处还有一个冰淇淋的房车，他就一直在那儿卖东西吗？他这个估计也是玩的嘛。啊，也是玩儿啊。应该是连玩带卖东西。啊，两不误了。是去那小亭子那儿去看是吧？对。好，我去看看。我去，这还有一个人在这儿搭帐篷呀，在这个山顶上。这晚上，相当浪漫啊！再看山下，哇，这视野太开阔了，风好大呀，很像梯田的感觉，但实际都是塑料薄膜大棚。哇！我跟你说，现在夕阳的时候不漂亮，我估计就是日出的时候会好一点。日出时候会好一点。日出的时候，你再加上这个夕阳，然后就是前天的就出来了。然后明天我的话，我还要在这里待。这是你的帐篷啊？我靠，你这个我还说了是谁搭一个帐篷，太会选地方了吧？你一个人吗？啊，一个人。为什么不找一个女朋友一起呢？这多浪漫呀！这不是你想着浪漫，人家谁跟你？我说一个小粉帐篷，我就想应该是一个男女朋友在这儿搭帐篷，没想到挺浪漫的，非常赞。咱俩一对难兄难弟，我也一个人，你也一个人。